哦哦，该怎么说？该怎么去反驳？爱人像小孩，怕一个人孤单。होल्ड पैर नीचे करो दोनों।你来翻译啊！再来一下，再来一下，再来一下，等一下啊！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行了。哎呦喂！摆弄，好了，好，哦，好了。